预算不够，飞线来凑。这是一把没有主板的键盘。键盘界的一枚幼崽，40%配列的小家伙，来自于网友几年前的赠送，但一直没找到合适的主板主要是价格不合适。结构还是几年前流行的亚克力多层堆叠，可见它被我闲置了多久。黑金配色，正面的金色螺丝加垫圈，颜值还是在线的。由于有2层同材质的夹心，所以个头虽小，但上手有分量。2个锥形脚撑是铝合金，质感不错，但前端没有脚垫，螺丝直接与桌面摩擦，属于明显的设计缺陷。这个小身板干不了正经活，别说 F 区，连数字区都没有，命里注定就是个玩物。当个大号示柔器倒还不错，那就得要有热插拔，无线也得有，不然白下了这个尺寸。这个配列的主板试售的选择很有限，价格也不够美丽。突然觉得为什么非得要主板呢？经过简单的思想实验，摸清了几处环节的注意事项，改装方案很快成型。采用键盘 DIY 圈子里的远古飞线手法，给它装一套逻辑无限优联的主控，整把键盘的线路矩阵飞线。40键的小家伙，飞线的工作量不会太大，主控利用率也不算太浪费。热插拔的解决思路就更原始，热插拔轴座飞线到主控，先尝试看看，等实操遇到问题再想办法变通。过一遍改装物料，一把罗技 K375S 键盘60包邮，卖家描述部分按键不好用，还缺一个脚撑，我只用砂机取卵，机有什么问题不重要。50颗加大龙热插拔轴座20包邮。键盘内腔空间有限，就买了这个尺寸厚度都小的450毫安时电池，7块包邮。充电保护板7块1毛3包邮5个。线径半毫米的7包线51米15块包邮。Type-C 插口因为本身就长期用到，一直有存货，一个的成本不到4毛。28 pin1毫米间距6厘米的 FPC 10条3块9。FPC 连接器5个3块8，物料总价118，其实也不便宜啊。不过物料肯定还有剩余，以后还能干点别的。方案有了，物料齐备，正式开工。现在杀鸡，然后取卵。既然拆开了，顺带看看薄膜键盘的触发原理。电路由2层薄膜构成，一层横向，一层纵列，中间一层隔膜，按键位透空，架空了2层电路的接触。橡胶碗下压，2层架空的电路。
水是洗不掉的，酒精才能擦掉。哎，感觉
K375S 这块主控除了 2.4G 无线，还有2个蓝牙频道，如果用不上，岂不是浪费了？细心的人应该留意到了，在回装的最后，内部的飞线增加了一些，插口处还多了个东西，我做了个杜邦的插针口，以及这样一个数字拓展模块。除了数字1到0，还有 F1 和 F2 键，就是用来切换 2.4G 和蓝牙的。FN 加 F1 2.4G 模式， FN 加 F2 蓝牙模式。所以这么个小不点儿，处处显得没用，我还是尽可能的给它找到了一些自我价值。有了数字键，日常基本使用勉强够了。这个改装除了多费点时间，成本没增加多少。底壳是轴体包装上就地取材，依然是热插拔轴座加灌注热熔胶。40条杜邦线才3块5，而且只用了15条，从中间咔嚓一刀，公母头就都有了。要说缺点有吗？这玩意儿就是一个塑料导轨当底壳，而且为了和键盘插口平行，底部还垫了不少增高垫，手感、外观都谈不上好。不过它只是用来应急的附加模块，经济实惠是我的第一优先级。键盘本身亚克力堆叠，黄铜定位板，比起现在清一色的 gasket， 那是手感梆硬，但又刚好还原了这款轴体的段落感。在我看来，软不软弹不是评价手感好坏的标准，风格的不同罢了。2.25 的空格虽然没装卫星轴，但键帽两侧的平衡毫无问题。这是一把无需考虑大键调校的键盘。唯一的问题是，很多键帽的非标准尺寸刚刚上手不太适应，尤其是 EU 的退格。作为一个40配列，它的额头、下巴、脸颊其实都不小，不过吧，视觉效果是对比出来的，这样一看就真的是个弟弟。费劲儿巴力的这样装出来有什么用呢？就像解数学题的偏执狂，费劲儿巴力的过程我就已沉迷其中。看这样的视频又有什么用呢？我经常看洗地毯、修驴蹄的视频，我既没有地毯也没有驴，但我仍看得乐在其中。地毯和驴可能就是这个问题的答案吧。